超过180个劳工权益团体与维吾尔人权团体周四发起一个名为“结束维吾尔地区强制劳动联盟”的国际联盟，呼吁所有服饰品牌与零售商停止使用涉及东突厥散强迫劳动的原料及产物，并停止成为中国破坏维吾尔人的共犯。过去几个月，全球多家媒体与智库纷纷揭露东突厥散政府将大量关押于在教育营的维吾尔人转至东突厥散与中国各地的工厂进行强迫劳动。至少有83间国际公司的供应链中都使用了这27间工厂所生产的原料，其中包括耐克、阿迪达斯、Zara、Gap 等服饰品牌。专家指出，中国强迫劳动制度是自第二次世界大战以来针对一个少数民族和宗教群体的最大侵犯人权行为。致力推动废除奴隶制度的反奴隶国际制勋章表示，现在是服装品牌、各国政府与国际组织用行动来对抗东突厥散强迫劳动的时刻。服装品牌必须透过将供应链移出东突厥散，并终止与该地区供应商的合作关系，来确保他们没有通过剥削当地的维吾尔人与其他少数民族穆斯林来获利。全球服装品牌每年仍使用上百吨来自东突厥散的棉花与纱，而全球每5件棉质衣服中便有1件掺杂了东突厥散强迫劳动所产出的原料。维吾尔人权项目主席卡纳特指出，全球品牌继续与维吾尔人被迫工作的工厂合作，这助长了中国侵犯人权行为，应立即止予制止。据中国媒体21日报道，青海省格尔木至东突厥散库尔勒的格库铁路新疆段与青海段交接处芒崖3号大桥上，随着一声号令，大型铺轨机将格库铁路新疆段最后一节轨铺排设到位，与格库铁路青海段成功对接，这标志着格库铁路铺轨全路贯通。报道称，格库铁路东起青海省格尔木市，铁路线一路向西，横贯柴木达盆地，进入东突厥散境内后，穿越阿尔金山，到达终点库尔勒市，全长约1200余公里，其中东突厥散段700余公里，青海段500余公里。观察家认为，中国政府近年来已经修建了一系列的机场和铁路，以便利汉族人迁居东突厥散。事实上，这超出了正常需求，而且这些路线更多是为了汉族移民，而不是客运使用。美国限中国27小时内关闭其驻休斯顿总领事馆，指控中国从事间谍活动。此举标志着中美关系急剧恶化。正当中国显示选择如何报复美国此举之际，美国总统特朗普却强硬威胁美国会关闭更多的中国领事馆。特朗普说：“我们认为被我们关闭的领事馆发生火警，我猜他们正在焚烧文件或纸张。我突然想知道这是怎么回事。”中国外交部表示，美方周二突然要求中国关闭驻休斯顿总领事馆，是美对华采取的前所未有的升级行动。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推特发文称，由于美国政府抹黑和煽动仇视，中国驻华盛顿大使馆已受到炸弹和死亡威胁。美国国务卿蓬佩奥7月23日下午在加州尼克松总统图书馆发表一场中国政策的演说，提议自由国度组成一个新的民主联盟，并呼吁中国人民加入国际社会改变中国政府行为的行列。蓬佩奥说，中国领导人习近平是破产的极权主义形态意识的真正信奉者。蓬佩奥没有明确呼吁改变政权，而是督促盟国和中国人民与美国携手合作，改变中共的做法。蓬佩奥也呼吁中国人民加入国际社会的行列来改变中国政府的行为。他说，中国共产党恐惧中国人民的真实想法，远多过于任何外来威胁。我们世界上的自由国家必须以更加有创意和自信的方式督促中国共产党改变其行为，因为北京的作为威胁了我们的人民与繁荣。蓬佩奥强调，与中国的合作不同于其他任何合作。他说，最好的例子是华为。我们不再将华为视为无辜的电信公司，现在我们将其视为国家安全威胁，并采取相应行动。
他说，就在本周，我们关闭了中国驻休斯顿总领事馆，因为它被用作间谍和盗窃知识产权的中心。他补充说，我们已经对中国采取更具侵略性的措施。美国和英国昨日齐声指责俄罗斯本月中在太空中从一枚人造卫星发射一种类似武器的飞行物。美国指责俄罗斯是实验一种反卫星武器，揭露俄罗斯意图把太空军事化，对美国及其盟国的卫星构成威胁。美国国防部太空负责人哈维·史密斯空军少将则称，这种行为威胁和平利用外空，并有可能造成碎片，对其他卫星和空间站系统构成威胁。我们呼吁俄罗斯避免进一步进行此类实验。此次事件进一步证明，俄罗斯继续致力研发及实验太空系统，配合克里姆林宫利用武器威胁美国及其盟国太空资产的军事方针。